持久的一个助攻。那么在前卫线上还有27号刘浩啊，我们先来看这波进攻。哎呀，这点球打得太高了，这样的小角度射门呢，确实也是很难控制。打门的是24号杜君鹏，直接把球打到这个棚子的上头，可见这个球飞得有多高。先看这个球能不能够自己回来吧。